2分钟深度解析6.1版本新装备班德尔的异象，面板属性80点法强，7%法术穿透，300点蓝量，20点技能急速，折合价值3300，1.1的性价比，中规中矩。被动花焰使用主动伤害技能攻击敌方英雄，在敌方脚下生成火焰陷阱，短暂延迟后造成范围魔法伤害，视觉效果很像火蓝的2技能。火焰陷阱从触发到造成伤害大约需要0.7秒，位移技能和高速移动可以躲避火焰陷阱伤害。被动花焰对单个英雄冷却为8秒，点满零星链手后冷却为5.52秒，可以通过多次触发对单个目标造成多次伤害，但是在4秒内对单个目标造成多次伤害，后续伤害衰减为20%。说人话就是你对单个目标施加多次花焰，第一次他吃到满额伤害，后续4秒内他都只吃到20%伤害，而你和你的队友都出了班德尔的异象，你触发你的，他触发他的，两者互不影响，也不会叠加伤害衰减。讨论班德尔的异象，你一定会想到卢登的回声，相同的价格，相似的技术属性和被动，但综合比较后，我认为卢登的回声优于班德尔的异象。卢登有2个优点：一、伤害稳定，爆发高，卢登出伤稳定，没有延迟，也不用读秒等伤害，额外伤害非常直观，同时基础伤害高，等于前期斩杀线更高。2、触发简单，卢登能对小兵野怪触发，可以加速清线刷野，能加速刷钱，也能更快推线支援，并且能被强化攻击触发。像艾克的3技能能触发卢登，但是不能触发班德尔的异象。最后总结，班德尔的异象只适合长手消耗型法师，比如莫甘娜、维克托、炸弹人，或者作为大后期卢登的升级替换装备。